看我们的张大山倒着过。多了，多了。后边，这个。往那边，兄弟，稍微往那边，兄弟。这不是视频倒放啊，看它的倒档灯也亮了。你们接了。麻掉，好了，大队休息了。好，影视站。要出来了。好了，阿姐了。师傅，你们是哪个驾校毕业的？农大。农大，你们驾校教过这个桥那个？没教过，自修。